我来。你怎么又来了？咱昨儿不都说好了吗？你着什么急呀？我这不是来给你看点东西的吗？老夫啊，你看，你想讹我啊？你说我这是先发到网上呀，我还是先发给你闺女啊？你这太狠了吧你！不是，行啊，坐。老爸，我爸他有没有跟您说，他不让我在您那儿干了？你爸不是这么跟我说的呀？他昨儿来找我呢，是觉得你工作呀干得不够好，让我呀给你降点工资。啊，其实吧，我觉得你干这一行还挺有前途的。年轻人要迎难而上，闯出自个儿的一片新天地嘛，是吧？爸，嗯，疯了，这变化怎么那么大呀？呀，还真是你亲爹啊！他就是觉得吧，怕你上下班没有车接送，他主动要求担任郝泽宇的司机兼保镖，一人分饰两角，父爱啊，真的假的？爸，哎呦我的妈呀！你怎么突然变那么好啊？你真的是我的亲爹！您是福方树先生本人吗？啊？你爸还反复的恳求我这个月开始，你的工资呢降为3500一个月啊？为什么呀？你别着急，等我好了点，我再给你找回去。不是，我总共就这么点钱，你再给我降，我怎么活啊？就是啊。我没说完呢，你爸说了，他自己给你贴500一个月。真的？你贴我？贴，我贴。我有一个好爸爸。吃吧，吃完赶紧给人上班去。我那什么，赶紧吃。良心发现啊！爸，你今儿不出活啊？今儿歇了，管着吗？我这高兴劲儿过去了，我就觉得这事儿有点不太对劲儿。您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呀？啊，您说昨晚上还是一副没商量的样子，怎么今儿变脸比翻书还快啊？不但让我看，还说自己要当这个司机和保镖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着？不想干了？现在不干也来得及。不，我的意思是说，这活儿我干行，您干不行。什么意思啊？啊，这个家什么时候轮到你跟我说不行了？不是，您不知道这是一伺候人的活儿啊，还伺候的是郝泽宇。你们俩万一又呛呛起来怎么办？而且您每天还要出车，对吧？牛妈的那个意思就是说，您得随叫随到，您不要命啊？哎呦，我闺女还知道心疼她爹了啊！我跟你说，只要你愿意干，我还就得跟着你。你说一不留神，你这脚就弄成这样了，我要不跟着你，那没准葫芦个哪天我就见不着人了。爸，对不起，我也没什么本事，不能让您享福，还得让您跟着我一起遭罪。
行了，别口头尽孝了，瞧把您自个儿给感动的。你要真有良心，回头我做饭的时候你得少吃2口，也算你爹没白疼你。那我不跟家吃饭了。请便。我再问一个问题啊，那我不跟家吃饭了，谁跟家吃饭呢？因为您说过这饭2个人吃才好。你外面有人呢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同意，我同意。哎，我不反对啊。反对？你不反？你不反对什么呀你？我跟他一向是在不同的领域闯出一片天空的。有本事你让他跟我比唱歌啊？那说不定人家唱的也比你好呢。因为他好，你跟他去。乖啊，这次干得不错。佛子，我觉得你是可塑之才啊。要不啊，等你忙完这阵儿啊，我安排你去系统的学习一下，先把经纪人资格证给考出来，然后打进我们公司的核心管理层。我们公司总共就3个人，我已经核心的不能再核心了，有吗？那个，你去见滕丹的事儿，你跟郝泽宇说了吗？我不是傻子，我跟他说。啊，这就对了嘛。那你回头你告诉郝泽宇啊，让他饮水思源，知恩图报。我为了让他跟彭永康见上一面，我是付出了多么珍贵的东西。哎，还有你爸那儿，你也跟他说一声，让他早日加入到我们创业队伍，成为一名得力的干将。你怎么就这么自然而然的把所有的功劳都放在自己身上了呢？不是滕丹不让说吗？那这功劳总得有人领呗，那我就领了呗。你这样嘛，也让郝泽宇知道我不是一无是处，对不对？你看你们努了半天劲都没办成的事儿，我一声不响就搞定了。你显得我多有本事。这2天别笑，这2天我跟你爸再去趟二手车市场，去买一辆好点的车啊，体体面面的，让郝泽宇也安心。好，我要坐大奔驰，大奔驰。奔驰，我看你都快奔死了。吃几包面？5包。哥。大奔驰。您看，这鲍鱼大不大？还有这个燕窝、阿胶，这都是最贵的。还有这个卧龙坚果，这里面东西都是进口的。越南腰果以形补形，专门补你的腰。大核桃呢，专门预防您的老年痴呆。行，我看出来了，你是真的发了财了。就你这些日子给我送这东西，我这屋里都堆不下了。堆不下，您就送别人呗。您不是还有朋友吗？怪不得这几天你3天2头往我这儿跑的啊！感情你还有别的心思啊！哎呦，我刚才还琢磨呢，你说这个燕窝、什么阿胶，这不是我该吃的东西啊！合着你不是送给我的？哎呦，哥，您这话说的，你们俩是兄弟。以前开出租的时候，您总是罩着我，现在我给你拿点东西来看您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只不过什么呀？啊？大庞，正因为咱是兄弟，我多说一句，你跟牛美丽真的不合适。哎，哥，您这话说的有点着急啊，合适不合适得出国之后才知道啊。我告诉你，这都用不着啊。我跟你说，我认识她的时间不比跟你短。嗨，这就是一嘴尖牙利的女人，知道吗？心气儿还倍儿高，这个也没什么定性。
这几年光工作他就换了好几种了。这挺好的呀。一女人在外面闯荡江湖，她就得张牙舞爪，不然会被别人欺负呀。那倒是，这几年我净看见他欺负别人了，没见过别人欺负他。会欺负人特别好，我就特别羡慕那些怕老婆的。人都说，家有严妻，如有一宝。您都知道，我这钱挣的就跟走在马路上被钱砸中了似的。我真怕我镇不住，我享不了这福，怎么办？就得找一厉害的女的替我镇着。我真怕呀，我这是一场梦。哪天我醒来一看，福没享，钱没了。我说，要镇宅，你弄一对石狮子家里摆的呀，非找牛美丽干嘛呀？那石狮子能陪我说话吗？哦，我在外面晃荡一天，回到家里，石狮子能冲我笑吗？我挣那么多钱干嘛使啊？不就找一厉害女的，给她花吗？行，你呀是不到黄河心不死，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既然你有这心思，我就给你们安排见个面，让他狠狠撅你2回，你就死心了你。撅我不怕，打着心怕晒，撅着撅着，能撅出感情。行，好，干嘛呀？这是，你美的这还没怎么着呢还。哎呦喂，这上面车真多，性价比也高。哎呀，就是老福啊，就是一想到那钱，还是有点心疼。这上面您都嫌贵，别的地方咱也别看了。没事儿，只要你开的舒坦，买就买了。哎呦，老贵得谢谢您了，刘总。哎，你看这款怎么样？我低调奢华，有没有很适合我的气场？适合，太配了。明儿约去吃去。比 4S 店还齐。我们这瓜子啊，现在已经开了上百家直卖店，这店大车多，您随便挑，我们会协助您办理交易的。现在对这二手产品还真是有了改观来。哎，别介，您可千万别对二手男人高抬贵手。小胖，你过来一下，经理找你。哎，好嘞。牛姐，我过去一趟，您先看着。行，您忙。老福啊，你看这多吃呀！刚才不都看了？哟，还委屈呢，就耍点小手段嘛，至于吗？小手段，您再来点大的，我这命就没了。刘美丽，咱俩之间最基本的信任没了。你对我没了，没事儿啊，我对你有啊。这么多年的感情，咋能说没信任就没信任呢？我听福子说，你把包都卖了，你可就这么点值钱的玩意儿了？想过没有？万一不成呢？那您可什么都没有了。只要还有一点希望，我就绝对不会放弃。就没有牛美丽不成的事儿。你就蹦跶吧你，也不看看自个儿多大岁数了。就是知道自己年纪不小了，没几年蹦跶了，才想着破釜沉舟的。你说我这大半辈子过了，拼着努的，我就光给别人看了，就是忘了给自己一个交代。哎，行，你也别小词安慰我。这话吧，我也就对你说说，你要对别人说，我还嫌丢脸。老牛，咱干点别的不成吗？啊，就你们这行，看着五光十色的，我觉得离老百姓的日子太远了。老夫，你知道吗？这行真的有魔力，它能让人的心吧就变成年轻，让你吃着苦吧，你还带着笑。你没觉得福子最近也不一样了吗？所以我才想把你拉进来的。你说你整天跟个仓鼠一样在那盒子里边，你要再不做梦，那就晚了。我看你不是做梦，你是有点疯。哎，二手车这钱算我跟你借的，到时候连本带息一块还你。这借条都打好了，你瞧瞧。哎呀，咱俩之间你还给我打什么借条啊？别！真是的，我心里清楚，你脑子明白不就行了吗？哦，既然你说连本带息的还，那就按国家认可的月利率3%来算，
合伙社每个月你就该给我3000，跟你的工资一对冲。行，那你以后每月再给我500就成啊。哎，老婆，这门能开哎！哎，等等等等，不对呀，怎么让你算？我成给你打公交份子钱了。我原本是劳动人民的司机，怎么现在成你牛美丽的人了？这欠条是你打的，话是你说的，我可什么都没干啊。干什么呀？一块相亲去啊？你看牛妈，我就说吧，这事儿不适合我。这是杀气装，你懂什么呀？小雨，赶紧上车啊！头一回见面不能迟到了。又租一个。买的，老佛，开门。嘿，小 Z， 惊喜吗？他开车，我可不敢有什么不敢做的呀？你敢死，我就送你一程。嘿，我还爸给你开车就给你俩，我跟你说，要不然你自己打车去啊。老佛啊，没事呢。我有俩手。赶紧的啊，跟我们家小雨握手言和，赔礼道歉，好开车。不是你行不行啊？开我想吐。爸，真的，你亲闺女都受不了了。老佛啊，一会儿你把车停了，你就随便先垫吧一口，哎，别吃多了啊，晚上有好吃的，我给你打包，有鲍鱼。行，我趁这空档拉几个活，我还得给你交份子钱呢嘛。哎呀，这份子钱不跟你开玩笑的吗？你这要表现好，咱这用得着算那么清吗？对不对？别，还是算清楚吧。这么清楚，我还让你给坑了呢。这要不清楚，我连命都得给你。行了，打个包就行了。完事之前给我打个电话，我在这等着。我懂，人家出来得看见咱这车，请吧你。直起来点儿，精神点儿。他要我，快点，来，快点。没有人来接我。快！好了。你好。哎，好了，那个滕丹。那个彭导演，你还记得我吗？那个，那什么，您看那天在酒店门口，您把我当成酒店门童了，然后就给了我10块钱。当时我觉得咱们俩还能见面，所以我就一直把这10块钱留在身边当护身符来着。对，缘分呐。是，缘分说住了啊，缘分呐。彭导啊，滕丹现在不带小雨了，是我在带小雨。我叫牛美丽，真是认识您三生有幸，三生有幸。来，快里边请吧。来。好，请慢点啊，来。蛮不错的。啊，是，来，啊。我说你也歇会儿吧，累了。没事，您吃啊，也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就把最贵的都点了一遍。来，吃个鲍鱼。鲍鱼我天天吃啊，喝一口呗。来，喝，福子，倒酒啊。导演啊，我看过你以前所有的作品，尤其喜欢去年那部戏。那都是小成本啊，但是拍得特别好。您看看这缘分呐！没想到今年我们就能参与您的电影，我有信心，这一定是部好的电影。谢谢捧场啊，谢谢。必须的。来，走一个吧。倒满啊！干。干杯。
这姑娘长得有点像我之前那个旧相识。哦，是吗？真的？我，这说明这是我的荣幸。哦，荣幸，那就喝杯吧，好吧？喝不了，我小时候偷喝我爸一口，差点死了。那什么导演，我跟您解释一下啊，他确实喝不了，为什么呢？他一喝多了，他犯神经病，我怕他吓着你，我替他喝。你替他喝？那你找着他替你演行吗？啊？戏这事看您心情，这杯酒我先干。哎呀，那个。不是你不能喝，你别。导演。导演，对不起，没事，坐下，都坐下，一点小事。你坐下，坐，接着吃啊，坐下，姑娘坐下，啊，坐好，接着吃。喝那么一杯酒，你说有那么难吗？你不喝，来。我帮你，那个猪肉啊，用酒泡上，明天放在烤箱里烤，特别美味。是吧？你猛是吧？啊！我受点委屈就受点委屈呗，眼看这事儿就要成了，你就不能忍一下呀？你说话呀！怎么着？我说不对吗？不贵了。我看多少钱？5000块钱，全浪费了。哎，行。您为了你把包都卖了，你知道包对他来说跟命似的，全花你身上了。你能不说了吗？今天晚上钱全算我的，行吗？算你的。你有钱吗？你要还得了吗？还有多少钱能让你造啊？好了，不难受啊。来，坐下。好了，不难受啊。哎呀，牛妈这挣的钱就是花的，这包买来就是背的。再说了，我钱多了，差你点儿。哎呀，我都不心疼，你心疼什么？不难受了，啊，不难受。哎，今儿这事儿。你做的没错，就算你不教他，我也得拿火点他。傻猫。钱我会还你的。今儿谁都别跟我提钱。导演的孙子呢？走，在等你呢。副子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牛美丽打电话都告诉我了，甭难受。比咱们难受的人有的是，多了去了。那人还活不活了？是不是啊？也甭委屈，真委屈。我告诉你，咱们提口气，想辙把这事儿办成了，让人瞧得起咱。哎。甭指我啊！指我干嘛？我有错吗？不就一拍烂片一破导演吗？
有什么了不起的呀？就随便招一人？我告诉你们啊，现在福子是我的人，谁也别想欺负他。谁你的人啊？哎，这我闺女怎么成你的人了？什么你们的人，都是我的人。就说你这一家人的觉悟，今儿这钱我就没白花。别大声，不在，走。怎么这么大酒味啊？你有什么可叫的？吃一下。哦，好。你再吃一下。哦，好。说实话，就我一人没喝。这么好的饺子，一口一大虾仁儿，这都不吃啊？想出家呀？想事儿呢。想怎么喝酒不吐呢？哎呦喂，爸，这事儿能完了吗？我在想这个事儿啊，能不能有一些转机？其实今儿这导演还挺好的，就怪我不争气。闭嘴，有点骨气行吗？那孙子，哎呦，您先别嚷嚷了，成不成啊？我还没说您呢，就是您给郝泽宇这么一下，要不然啊，他今儿蔫蔫的，他万一真动手了怎么办？哎呦，听你的意思，要真动手了，你还上去帮忙呢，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也就是他，帮我出了口气，要不然我非得回酒店把那孙子头都拔光了不可。敢逼我闺女喝酒，东方之珠借给他崽儿吗？甭拿这眼神看我，丢人！让你喝你就喝啊！跟你爹都从来没这么听话过，要不然你干脆认个导演当爸爸得了。我明儿就去。祝你成功。谢谢。导演，那件事情我给您道歉，我福子做错了，对不起。好姑娘，真是好姑娘，敞亮、仗义、有胆识、有勇气。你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以做你大哥吗？啊？我受不起。以后在香港、北京，都有大哥罩着，啊？导演，这不合适。还叫导演，应该叫大哥了。大哥。谢谢。
干嘛？你干嘛呀？遛弯呢。我也遛弯呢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事儿跟你半毛钱关系没有，别又傻乎乎的跟人道歉去。你既然知道我是来道歉的，你就甭掺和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今天要是又打人，我肯定跟导演一头，我胳膊肘肯定往外弯。你会好好说话吗？什么叫又打人？啊？我什么时候打过人？你什么时候见过我打人？走啊！我看你胳膊肘怎么往外拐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他在说他导演，得尊敬人家。导演。导演好，导演好。哎，好。干嘛？那个。怎么了？昨天是我不对，不管怎么说，你也算是远道而来的客人。往您身上浇酒是我太冲动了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跟别人没关系。我今儿来，不是为了伤您的气，就是来跟您道个歉。没有啊，昨天的事我都忘了，没事啊。走吧啊。咱们俩的事儿算是了了。昨天你往我助理头上浇酒，这件事是不是咱也得说道说道？我刚才说这事我都忘了。您忘了，我可没忘。您说您这么大一导演欺负一姑娘，这事儿要是传上去的话，不太合适吗？导演，我明白，导演您应该是锻炼我酒量的，对吧？其实这样啊，我以为北京姑娘那个酒量棒棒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那个，那就 sorry 了啊。没事，sorry， 不好意思。您忙，您先走，我们先走了啊。等一下，我回来。想上我的戏吗？啊？想啊。不过啊，谢谢导演。想上我的戏要增肥20斤。没问题，增50斤都没问题。导演您真好，您以德报怨，我们一定努力。赶紧回去吧。哎，别，我先走了啊。那个，怎么了？我给你带了礼物。不用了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锅头啊。这个没有，茅台金龟吧，但也算一点心意。谢谢啊。你尝个鲜儿。天有点冷啊，我先走了啊。好。走。哎。谢谢导演。你那2瓶二锅头干嘛用啊？你别告诉我你拿那2瓶二锅头就想贿赂他。你管得着吗？我高兴。要泼，也是泼我，你泼什么泼呀？你是演员，我也是个男人。老福啊，你快出来啊！你请我吃个饭，你还得让我自己买东西买酒。啊，你是那大螃蟹啊？就。上回吧走的匆忙，我都没有做自我介绍啊。我叫北京人，今年我叫顾大鹏，我是北京人，今年45岁，还没结婚，我还是一单身。那个福方树的，他打酱油去了，一会儿就回来就。酱油还得现买啊！哎呀，这人家家里还有啥呀？这日子过的，你说。就是，也不合适了。
您看我这疤，多亏您那个创可贴，一贴就……哎呦喂，紧赶慢赶往回跑，生怕你们俩撞上没话说。怎么着，这都聊上了？没有，我刚来，没聊几句。是吧？哦，那个，自我介绍了吗？干脆还是我来吧。这是我哥们儿顾大鹏，这个也是我哥们儿牛美丽。大家伙儿既然都是朋友，那今天咱们就多喝2杯，认识认识，交个朋友。老福，哎，那我带的酒不够啊，那要不你出去买2瓶，就要那种度数最高、性质最烈的啊。啊，不用，1瓶就够了，主要是坐下一块说说话。我跟大鹏很熟啊，有什么话可说的？回头又是听你一个人说。再说了，头回见面的朋友，这不得喝了酒才有话吗？行，你不去买，我去买。等，我去。你们这聊着，行嘞。哎，行，马上回啊。哎，来，先上盘花生米，怎么着？这都喝上了啊？有点相见恨晚的意思啊！热菜还没上呢。你赶紧去做菜啊！你把菜炒齐了再一起上，别1个、2个、3个的上，还要把那个门管都油烟味儿。你快去吧，别烦，咱俩聊天。啊，哎呦，深了嘿。好。大鹏哥呀，我跟老福那是10几年的朋友了，那你跟老福是哥们儿，那咱俩算是知己了。来，我敬你一个。我喝一口，你也喝一口。我是女的，你得让着我点儿啊。行，我干了。哎，爽快！哎，大鹏哥，我们俩这是第2次见面了吧？啊。哟，那第2次见面得走2个呀！来，给你倒上。哎，你说我们这以后啊，肯定得常来常往，这酒肯定是断不了。我来敬你。好。这酒呀，平时看着不怎么样，今天怎么那么好喝呢？就是。来，敬你。酒量真好，再给你买上。哎呀，爽快！好，再走一个。哎呦，酒量真好！哎呦，大鹏哥你太厉害了，男人。哎，菜齐了。哎，大鹏哥。大鹏哥，你这酒量不行啊，你别睡呀，我还有才艺表演呢。我那时候干过好多行业，我歌还唱得特别好听。唱。要不我给你唱个歌？唱歌，唱歌，差不多得了。哎呀，现在音乐行业特别的不景气，这生意特别难做。美丽，没事，美丽。喝多少啊？我顾大鹏就是有钱，我给你投，要多少投多少，是不是老福？哟，那我得谢谢你啊！我再敬你一个，来。别喝了，咱再睡一会儿，缓一会儿。喝，行。对。哎呦。哎，顾大鹏，干嘛呢你？出来。我把送。干嘛呢你这是？你这不欺负老实人吗？谁老实人啊？老人喝酒需要叫个女的陪啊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呢你？你不是让我来陪酒的吗？我自个儿提溜着酒，提溜着菜，还得负责把人给哄好了，我就这么贱呀？行，现在任务完成了，给钱。你说什么呢你？谁让你过来陪酒的呀？我是给你们俩安排一次相亲。
这种保媒拉纤的活我也没干过，业务不熟，你也犯不上有那么多想法啊。我是那种人吗？我。相亲，你还不如让我来陪酒呢。哎，这哥们，你穿的跟那马兰小龙虾一样，你还撮合我跟他。芳芳说，我在你心里，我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形象啊？柳美丽，咱看人不能光看外表，心里美那才真的美呢。才见两回面，我知道他心里怎么想的。我就大了闷儿了，好端端的，你给我介绍什么安排相亲啊？你是不是吃饱撑的？嘿，这还赖上我了。出来，你再出来说。不是你老跟我抱怨说自个儿出走半生，落得这般田地，到现在还一个人无依无靠的。你还跟我说，你身边要是有那种人傻钱多的朋友，你给我介绍一个，这不都您自个儿说的吗？第一，我出走半生一个人，那是我的选择，并不是我牛美丽没人要。第二，我跟你那么多年朋友，我哪句真话哪句玩笑话你听不出来啊？就算你是要给我介绍个对象，你也给我介绍个像样点的吧？就那样，这叫什么呀？我真没想给你瞎介绍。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都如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，如爱所愿，学会自己和解，成为被幸福爱的人。